当年的双十节庆典，国军的直升机挂大白的国旗飞过总统府，这是真壮观。三军的家己队精彩表演嘛，拢真声人目。今日就要带大家来看因背后辛苦排练的过程。整齐脚步对节奏转换队形，国防部示范乐队嘛赶紧练习。这届乐曲是由队员为今年双十特别创作甲编曲。向那三军机队操唱，唔那敢若有同心圆的队形。尤其这个动作用手抓枪喙，是真花劲刺刀的动作，是真无简单。那当然，训练中必然会有受伤的状况，那我们也都是努力让它恢复，然后恢复之后继续训练。今年其实整体的发想是以爱国歌曲以及比较自创曲为主。那在整体的编排上面就比较着重于在军人本身果决啊、勇敢、不怕输的这个精神去做发想。甲时间走表，4个握旗手爱赶紧甲国旗放伫直升机油箱国徽正面成90度。坐来负责透锁的人爱注意直升机升起哩，一直甲国旗完全离开涂骹，了后随甲透开，互机面天开，一个手甲完成。地面就回报，那个国旗的旗尾底部未展开。那后来我就因为，这一次的经验，然后我就调整，就是来那个看国旗的那个角度及方式。最大的空速为45里，然后我们使最大的空速啊，我们都经过试风的时候来实施测试过，它可以确保国旗在空中可以凌空的飘扬。要挂大型的国旗，枪在面临包括机面无法度顺利展开，锁也无法度完全解开，还有可能会去低调的顶顶。考验地面甲空中的人员的配合，因若国旗爱安怎指，国军嘛想出甲国徽后壁到旗尾部分，用乌特的指法，再用卷起来方式收尾，就会当顺利展开。经过2个月训练，吊挂国旗的幕后人员已经准备好势。双十迄天，大家唱国歌的时阵，要互大型的国旗以完美的队形飞过总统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